Hello， 大家好，欢迎来到本味美食。在换季的时候，大人小孩都非常容易咳嗽。今天为大家带来金桔的这个做法，对咳嗽非常的有效。好了，下面来看我操作。首先，我们把金桔放到清水中，给它抓洗一下，把金桔表面的灰尘给它洗掉。洗干净以后，我们在金桔的上方给它打上一个十字花刀。锅中放少许的水，水开放入大约10克冰糖，把冰糖熬化。冰糖熬化以后，然后放入我们处理好的金桔，盖上盖子开始煮。煮大约15分钟左右，把水基本上熬干了，金桔给它煮至晶莹剔透就可以了。最后我们给它盛出，放入盘中。吃的时候小心烫嘴，最好是把它放凉以后再吃，对咳嗽非常的有效。好了，今天的本味美食到此就结束了，朋友们，我们下期不见不散，拜拜。